大家好，我是前辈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豆。今天又是一期看病的视频。为什么又是看病呢？小豆不是又复咳了吗？也不是复阳，因为我测过了没有阳，就是一直咳嗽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他中间有大概1周没有咳了，但1周后就突然间猛烈咳起来，比我那次咳还要厉害。所以今天准备带他去医院看一下，就是求一个心理安慰吧。我上次就是有一次爬那个双龙寺那天之后复咳的。反正我上次看完医生之后，马上就好了。我不知道是心理作用，还是说本身就马上就好了。就是去看一下肺什么的没有问题的话，其实也不吃药也不要紧，慢慢养嘛。拍个那个 X 光嘛。反正那个有曼谷医院有那个华人的那个翻译的，也都方便。对。现在咳到这两边。我之前也是这样，像是淋巴发炎还不知道干嘛那种。咳的时候人很累的，我懂你的，你们。主要是每天晚上咳就睡不好。到医院了，这次打的过来挺便宜，142铢，18公里呢。先找一个中文翻译吧，应该在导购这边。先吃饭。啊。这医院里面还有这么多餐厅。商场。哎，看一下，那里也有一家。应该也是泰国菜吧，还是什么 ？Restaurant Rate。可以啊，里面写有饭。我吃份面吧。你吃份饭，饮料要吗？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吃个大鸡腿饭，我现在闻到香茅草的味道，这些我很难受。我真的很难受，我想看那个帽子像赵四，还很难受。因为我要抬起来看呀。刚刚服务员拿上来的时候，我震惊了。我想谁吃剩下的给我端上来了？就这么一点东西。喝点汤嘛。你不行，得给我吃一点，我感觉你这份不错啊。我这个汤汁不难吃，挺好的。感觉肉也很软。给我点。还可以。我真的笑死！看叉子在上面，我没动过。我在想谁吃剩下的。我第一次吃这种空心意面，空心肠意面，有没有？它里面每一根都是空心的。味道不错，现炒的。它是什么口味的？番茄，有一点甜。不是，哇，大虾，这虾真的很大。虾也是新鲜的，好新鲜。那你吃这个鸡汤？这吃了这么多，吃了这么新鲜的虾。这家反正是吃简餐、咖啡、蛋糕的综合。这个是鸡翅做的汤。鸡翅汤。对。就是这家店有点像我们国内那种什么两岸咖啡啊，这种左岸咖啡啊这种的。有可能。很混搭的。对，反正我觉得意面挺好吃的，虾也够新鲜。就在医院里面能吃到，我觉得不错了。干干净净的。没喝进去汤，这么空心的？对，它就是空心的，好好玩。这家店还有甜品、糖水，5块钱一份人民币啊。护照忘记拿了。那我也拍照。你问问看行不行吧？我现在找个中文翻译。应该就在前台，现在就知道怎么弄了。问一下，找一个中文翻译。就是我新冠之后一直咳嗽，然后我想看能不能拍一个肺部 CT。新冠什么时候得的？几号？应该有半个月了，就康复之后有半个月了。就是刚刚好像就是挂了一个号，交了3000泰铢的押金。他看不完的话可以退。要在这里做个核酸，如果检查是阴性的话，就可以上去看医生。应该不是核酸，像是抗原之类的。内科，护士服务台，然后分诊处，这些都是有中文的。
到1号诊时，医生是要1点来，估计午休吧。对，然后等到叫到我的时候，他医生会找那个翻译过来陪我。感觉这个医院比清迈那个医院要大。它是西医和中医的，都有的是吧？对，中医就是那个熬药的，我看了一下，就挺中医的，他那个建筑都很中医的那个，好像就在后面。就前台那个护士也说了，就是咳嗽属于那个新冠后遗症是正常的，一般人咳个2、3个月也正常的。对，他说如果肺有问题的话是很严重，越来越严重，越来越严重。我把我上次看医生的药也拿来了，我几乎就是没怎么吃，我知道这样不好，但是我已经好了，我看了医生就好了。我想着也不想吃药，等一下问一下医生，看看您能不能吃。不是，如果他觉得要吃药的话，我们再把它拿出来。对。你知道这颗药有多大吗？你知道吗？有我这个大拇指这么大。那你怎么塞下去的？我分了3节还是4节吞下去的。测血压。哦，我确定了，肯定要先测血压，先把一小伙护士给干掉。哎，我哪一年好像是有一点高血压，好像。不知道，人胖了的关系吗？量体温。现在已经快下午2点了。等了1个小时了。多少点了？他现在头疼，我估计你就是咳嗽咳的。我查一下，人家说咳嗽用力的话会影响什么3叉神经啊之类的。他就是在感染的时候啊，阳的时候就没怎么咳嗽，但是因为好了才有咳嗽，对吧？对。เขาบอกว่าตอนที่เป็นโควิดเขาไม่มีไอไม่มีอาการเป็นอาการ好了1周后才有了咳嗽。但是你咳嗽的时候有听到那个声音在那个肺里面有这样的？没有นะคะ。ไอที่เป็นเยอะช่วงกลางวันหรือคือเข้ามาคือ咳嗽比较严重是哪个时间？是晚上睡前，就半夜的时候。他主要是想看这样咳嗽肺，因为怕影响到肺嘛，想看肺有没有问题。要做 CT 对吧？对。CT。或者看有没有必要做这个 CT。是那个肺有那个白色有什么问题？对，就这个问题。没有发炎。没有发炎。医生听肺的声音。深呼吸，慢慢呼吸，慢慢呼吸。现在去拍 X 光片了，你不用换衣服，我当时是衣服都要换掉。穿的比较那个，按到。这个鼻通还是挺好用的，到时候去澳洲之前再买一点便利店。到澳洲开车的时候洗一洗。小豆已经进去了，小豆在付款了，等下拿了药就可以走了。好了，整个工程结束了，配了一点点药。一共花了1780泰铢，差不多就是340人民币。然后我就配了一个喷剂。你这次就是药比我配的少，其他的是差不多的。这个好刺激啊，这个比你之前那个刺激多了。咦，好像也是分泌之类的。这个就是账单了，不知道，反正650还是520，有一个肯定是那个 X 光片，有一个肯定是门诊费吧，总共1700。我们现在准备回酒店了，小豆要去休息啊，他现在有点头疼，他这个咳嗽就是普通的新冠后遗症了，就没什么大不了，反正对检查过了，肺一切都是正常的，那就放心了。你明天就会好的，因为我看了医生之后，第2天就马上就好。好了，明天就好了。